作为中国新一代载人飞船，梦舟承载着从空间站运营到月球探索的双重使命。这种一船两用的设计，使梦舟成为天地往返的高效运输工具，兼具高安全性、高可靠性与部分可重复使用特性，大幅降低长期航天任务成本。2024年2月24日，中国载人航天工程办公室宣布，新一代载人飞船正式命名为梦舟，寓意载人月球探测承载中国人的航天梦，开启探索太空的新征程，也体现了与神舟、天舟飞船家族的体系传承。梦舟承载着从近地轨道到38万公里深空的双重任务使命。它采用模块化设计理念，由返回舱和服务舱两舱构成，在神舟飞船技术基础上实现了全面升级，通过灵活配置，可满足不同深度的空间任务需求。梦舟飞船规划2个核心型号，近地版可支持中国空间站运营，最多可搭载7名航天员往返地面与近地轨道。梦舟外登月版则服务于载人月球探测任务，可搭载3名航天员穿越地月空间。梦舟飞船它主要是一个2舱的结构，返回舱加上服务舱，再有一个逃逸塔的部分，这是一个设计上的一个区别。这个区别呢，也会让我们的梦舟飞船呢，在整个的舒适性上，然后在载人量上、载货量上都会有一个很大的提升，包括它的动力系统是一个模块化的设计。比如我们面向近地的话，我们一个服务舱推进模块，我们会看到是一个构型；然后面向深空的话，我们会更换一个模块，让它能力更强，换一个大的油箱，跑得更远。从使用的方面，我们的梦舟飞船返回舱是具备多次重复使用的能力，这样的话也能够就是大大的节省一个成本，也提高一些效率。梦舟飞船的安全载入与着陆的创新尤为瞩目。返回舱采用防热密封双层结构，通过气动优化降低载入热负荷，群散减速加气囊缓冲系统实现着陆革命。双层气囊在触地前最快速度充气弹出，外层泄压吸能，内层维持稳定。